只要身体健康有疑虑，只要足迹曾经有重叠，市府都不断呼吁叫大家赶快来筛检。但筛检后到底接下来该怎么做，让不少人满头问号。我们其实已经准备都是白做的，因为它完全没有被移掉，然后现在。 造成我们后续也不知道该怎么准备了。因为桃园有民众指出，家人的同事4月11号传出确诊，根据了解，对方是10号去采检，而依据指挥中心的公告说明，3天前都算是可传染期。不管是同事或是家人，机警的自我快筛，也去医院做了 PCR。目前所有人都是阴性，但到底职场同事要不要隔离？接下来能不能正常生活，似乎没人可以给个答案。他说可能会以CD值为标准。 那桃园卫生局的人员又跟我讲 case by case，那是不是你们可能认为CD值到一个一种程度是不需要做疫调的？那我觉得也可以明讲啊，我相信民众都可以接受啊，但是你们不明讲，然后还挂民众电话，这好像不太合理。不过对此，桃园市政府回应，接获确诊通报，第一时间都会立刻联系进行疫调，如果有职场接触者。 则是会看风险程度再进行框列，但近期确诊者激增，卫生局疫调人员工作量也暴增。其实也可以请公司同步横向联系，才能加快防堵病毒传播。毕竟13号桃园市再增65例。那因为他是新兵哦，他是在杨梅的某部队，那目前下午哦。 正在该营区做疫调。虽然目前有13条传染链，卫生局跟专家讨论后的判断都还算是可控范围，除了仁和国中、龙山国小以及小吃店得要再仔细疫调，因为疫调都需要时间厘清。如果遇上不老实的，都会影响作业，大家防疫不松懈。接下来该做的就是随时做好。 自主健康监测，TVBS新闻廖宗庆、谢伦桃园采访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